面君多采撷，子物最相思。对，非常棒，恭喜你们两个，可以一人来选一支向日葵。一人选一支吗？对。我们是跟游客有个互动，就是跟我们对古诗，然后成功以后就可以选一朵花，然后也没有说是要盈利啥的。送花的时候跟我们合照人有点多，然后就突然那个城管就来驱赶。像这个过程中呢，存在那个网络打赏等经营行为。直播过程中呢，男子在街头吆喝叫卖，进行有偿的诗词创作并赠送花枝，这个行为就已经影响到市民和游客的游览品质和体验感。中队已经对这个设施的协勤人员进行了一个教育。